快点，我到这儿来。前两天啊，要不有点感冒，晚上睡起咳。哟，没人给我的豆的。弄点荔枝嘞，喂点冰糖雪梨吃。哎，这是有好的。的，要的噻。又止咳又止瑞的。那边小有的嘛？那你给他嘛，热得很，我就不能给口。来，做个拜拜。拜拜。拜拜嘞，拜拜。一边掏不了了没有？随便掏的。那是人家说的，喊我没掏。看得起哪个掏哪个了。背都背起过来，来喽！安逸的。大黄金干死的。这种才是收获。乐了，还没装进去呢就乐了。证明你就不我得行。这个掏栗子的科学技术不好的了。证明你那个技术就不行。来，我老表你我掏噻，你站得老表来了。嘿，跑得脱摸了可能。这我想了哪个的？哎呀，我直接带得头。这两个一下得行没？哎，得行。这个都安逸了表。我这个刚刚抓回这个好黄。哎呀，这个我要吹。哎呀，这个黄的。哎呀，安逸点。把门给锁起来。好久好多了，够了啦。你看我，算够了。站住喽！我背。危险打死哈！这个不要落下，打得脑壳。拿去把扎肉，打得脑壳这过来有点痛哈。不然安逸点了。哦。别举到手。这会儿好漂亮。你没有，你没有得罪过哪个没你没套过，你没骂过你，然后用别的的话。啊，我俩老子感情是好噻。够了，全部给这个。够了。18的20个，30块。那就欢迎麻子去。30，来拿走。有个40个了嘛，哈哈。好强嘛，这40块钱大一份。这好多人吃了还要。还干了几大顿。哎，清醒人吃完。新鲜人吃哈，开不放心都来吃哈。哎呦。哦，飞机回来了。来哟，吃栗子喽！对。哇，尝了满满的一杯的。还闻哈猪头，我们一个。我这不。买了一杯呀。闻香。哎，一杯吃。哦，这是这个西边讨的，我带点去。哎，客气了。这个他一会儿来这味节，放点冰糖，放点枸杞红枣。干杯来，干杯！干杯！嗯。讲两个味节，味节喝汤汤。我吃了2个了。我选瓶子啊。要学。快点。我爷爷喊我给他煮面面。要得，做了给他吃嘛。哦，我给他煮一个小面面。哟，你2姊妹还配合得好啊。好。可以。哎呀，从会说你。哎呀，真的嘛。
这沙骨头已经。冰糖、红枣、碎椒节。妹妹，你自己要来吃噻。哦。哎，吃得乖呀。面面，让你是。面啊，这点面啊，吃面面。我都要啊，我不吃，丫丫吃。喊你梦呢？啊不，啊不。好香啊！你又要哈你？哦，又要。面面。啊不。哦，面面啊不。好棒呀！哎呦，快吃喽！先喝一碗鱼子汤。回去。饿了我天吃晚饭。冰糖真的，吃在嘴里，甜在心里。哎，找乖。好不？啊，大口大口喝大哟。